你要的勝利，留10秒好好多謝最初的自己，窮極了還是要爭氣，常要追的夢不發願不會死，完成喜歡的事先不考慮口碑。希望大家加油！預備，進場！無人給你頒獎，捧個亞杯當得獎，維持熱血不要涼，別讓旁人褒貶，混淆了你方向。年年只有幻想，台下也不用太哀傷，明明是你揀這樣，難道錯想跟風向擺，能被你衷心敬仰。在某天，若你能拿起獎狀，銘這個界的協助，還望你懂得感謝昨天的白光。台下坐，其實也不錯，讓你清楚地想眼前的賽果。旁人掌聲鼓勵，幾多非讚不可，無人給你頒獎，捧個亞杯當得獎，維持熱血不要涼，別讓旁人褒貶。咁緊張少少啦，因為唔係好熟。冇緊張，我哋得㗎，加油！加油！人生第一次啊，enjoy 咗先啦，你咧？我哋一齊加油！我都唔知發生乜事啦，大家加油！講晒啦，好啦，嗨，hello，緊張，我哋過嚟聽下得幾我要驚下大師嘅。邊一度？竟然以為第一堂咩都做唔到，到底做咩堂？覺得自己應該會完成到成套動作，覺得原來都可以，真係可以喎！原來只要練習就得㗎啦。明晨又去追太陽，活着